俗话说得好，女本为弱，为母则刚，狗狗也不例外。在生出小崽子后，它就想像是发挥了母爱的光辉。在喂奶的时候，即便是小奶狗一拥而上，看得人嘛头皮发麻，但是狗妈妈却非常有耐心的引导。在她的智慧下，小奶狗都显得有条不紊，被照顾得很好。要知道，小奶狗刚出生，也像是人类幼崽一样，非常的调皮，难免会赚得狗爸爸的嫌弃。在这个时刻，狗妈妈及时登场，直接为了孩子和狗爸爸大打出手。看着双方为子打架，网友也是哭笑不得。果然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虽然说养有贵乳之恩，鸦有反哺之意，但不是所有的动物都会回报自己的妈妈。有的小奶狗甚至会为了晚回家和狗妈妈吵架。看着它小眼瞪大眼的样子，网友深刻体会到了啥是蹬鼻子上脸。3天不打就揭瓦。小奶狗天性活泼好动，谁成想这边的柴犬爸爸也不合格，偷吃竟然被小奶狗逮了个正着。看着他奶凶的发脾气，仿佛是在质问奶爸是不是亲生的，为啥偷吃还背人呢？奶爸这一脸心虚，估计是在估摸是咋被发现的吧。